主席、各位同仁，我想请尹主委。好，尹主委。邱委你好。主委你好，我想做一个政务官啦、本来就应该承受各种压力，面对各种质疑，你就要虚心以对。所以我要送给诸位一句话，请不要用泪眼面对我，请用政绩来说服我。不要用泪眼来面对我，请用政绩来说服我。我不需要用泪眼对你。我的意思是说，你有满腹的委屈，可是为什么这个民众感受到对你个人的不管是特质或者能力或整体表现的不满？但有主观的部分，包括有些这个媒体的质疑，但总是有些客观的部分，包括你民调的这个满意度是内阁部会里面最低的。大家过去对这个经济会主委的期待是一个内阁财经首长中最重要的一个位置，可以说内阁财经首长之中龙头，他负责带领内阁的财经团队去做好各项的经济的措施。从蒋经国时代一直以来，经建会的这个主委扮演相当重要的角色。可是本席虽然不是经济方面的这个专业，但是我从一般的常识来做一些理解，很多的这个客观的数据显示出来，在您的任内成绩并不突出，甚至比较起其他的国家，我们是每况愈下。所以我们是担心，我们是忧虑。所以对你提出的一些批评，我想你要跟更大的这个胸襟来去包容，去做反省。所以说得好，人在宫门好修行的。所以我觉得你刚才只说这个经建会的同仁受了很多的委屈，我倒想听听委屈在哪里，他的委屈是怎么造成的，是不是大家对你个人的这个质疑会扩大到对整个经建会的质疑跟不信任感。现在最重要的问题就是信任危机，我们对国家的财经的团队已经失去了信任，产生了很严重的信任危机。过去啊，经建会主委扮演规划这国家中长期的经建的方案，他会引导这个相关财经部会的施政，宛如这个是那个美国职棒里面的洋基队，永远是龙头。那我觉得这个在你的任内，经建会不是洋基队，经建会好像变成水手队，战绩这个每况愈下，为什么会出现这种状况？可不可以请这个主委你稍微说明一下你的心里面的感受，跟本席的认知有没有不一样？政府设官分职，每个单位都有他的职掌。经建会如果像您刚刚讲的，我要承担所有的责任的话，那么不需要其他部会。基本上经建会有他的职掌在那个地方。今天如果对经建会的职掌，针对他哪个地方做得不好，哪个地方做得不对，我们可以来检讨，来虚心。但是如果说只是拿一些空洞的来批评我们，这对我们同仁是不公平的。因为经建会的执掌刚刚在讲经济政策的设计规划协调等等，但是呢，今天大家拿不出说我经建会哪个地方做不够。刚刚我已经点了经建会承担的，几个月来我们做了那么多的事，我们也帮院长做幕僚，包括短期中长期的方案都是经建会同仁在努力。不是，你要扩大跟社会的对话，跟民众的沟通啊，让民众可以准确理解到经建会到底做了哪些事情，有了正确理解才不会有误解嘛。所以你没有做好沟通的工作嘛。我们有，所以你是不是自我行销不够还是怎么样？那像包括办财经座谈会，这些都是在替产业界，包括在为产业界说明，这些我们都尽量利用各式各样的管道。但为什么一般的民众还是无感，甚至冷感，到最后变成反感？为什么这感受相当相当的明显？那我相信这各部会都要继续加油嘛。这个是内阁是一个团队，你是一个火车头。我今天所以我强调说，在蒋经国时代，经建会主扮演相当重要的角色，还要整合财经部会相关的政策来执行。可是如果这个整合面没有做好，就变成各单位各行其事，会变成政策的效率就会弱化。所以目前国家的危机就是说，
各单位事情其实没有办法做整合，那整合工作谁做？整合工作当然是经建会主委要做的啊。所以如果说一个人对你批评，那可能是他可能个人之见，如果说整个社会舆论的看法好像都一致性觉得主委你应该有一些加强的空间或者成长的空间，那我觉得您应该要痛定思痛，看看哪一个部分你需要再做检讨。是这个部分啊，这个谢谢邱委员指教，因为实际上每一个人都必须要不断地检讨自己到底哪个地方做得不好，这样才能够成长嘛。这个基本上我们会接受您这样子一个指教啊。我就引用，我很理性的跟您讨论。对对，我也非常尊重您嘛。好，大概是有这样子的一个。我们目标一致，就希望说我们国家能够更好，但是我要跟您经济能够起飞，要跟您补充的，您一再提到金国先生的时代，金国先生时代他有他的背景。我27年前离开金建会的，我民国67年进金建会的，那个时候金建会的辉煌的时代我都经历过，他有他的时代背景。但是有相关的这个依据或者相关的政策，我们可以沿用啊。比方说在这个民间投资不够的时候，我们是考虑去公共投资，对啊，如果用公共投资来带动这个经济成长也是一个值得考虑的方式嘛。那公共投资最重要是经过金建会来做审核嘛，来做判断是不是可以列为国家中长期的经建计划。那如果你这方面过于保守，不愿意在公共投资投入太多的这个经费的话，当然民间投资不够，信心不足，整个经济就没办法成长，痛苦指数就会增加了嘛。所以我觉得应该跟社会多做沟通啊。那不是，当然脸书是一种沟通工具，但是人家会质疑说，比方说我了哈，我根本连看脸书的时间都没有哈，或者写部落格的时间都没有，连看都没有，更遑论是写文章。你5天写一篇，那当然你当然有写作自由哈，但是人家会觉得是不是经建会主委是闲到说这个只能写文章，或者这个还有时间上部落格，人家会有这种直觉性的反应哈。那你不能怪人家有这种反应。这个我跟邱远报我会检讨，但是我要坦诚的跟您报告，那也是一个政策说明的一个管道，因为实际上今天的管道是很多的。以前要靠平面媒体像这些东西，现在要靠网络。所以呢，今天您刚刚特别提到了说要去跟大家说明，那这网络也是一个管道啊。好，所以这个部分到底这样子做要怎么样表达，我们会检讨 好不好。那非常谢谢您这个特别提醒、啊、我具体提出两个重大的这个公共投资部分哈、哎、我请这个副主委黄万祥副主委。哎，黄万祥副主委。我刚从这个交通委员会过来，交通委员会的这个不管是部的施政报告或者今天针对交通建设的这个报告，完全没有提到高雄捷运的陆竹捷运延伸线。陆竹捷运延伸线它是这个吴副总统啊在当行政院长任内到冈山亲自宣布一定要核定尽速施工，这也是王金平院长的承诺，因为经过王金平院长的故乡。那为什么这个交通部这个在他的报告里面完全没有提到这项这个重大的国家的施政计划？如果有陆竹捷运延伸线，那当然会促进真公共的投资，也会带动经济的发展。那站在经建会的角度，我想也是黄万祥副主委您主导了一个案子。那您对这个案子为什么经过16次，从民国90年开始经过16次，连最初期的可行性研究都没有办法核定，更遑论后面的重规跟新建。如果最乐观的估计到2008年才能核定，才能新建，才能完工。台北市捷运是一年盖一条，为什么陆竹捷运线盖了10几年，短短13.8公里盖不出来，遥遥无期。那你公共投资没有进来，那没有办法带动民间投资嘛。特别那个是经过高雄科学园区，是一个产业的重镇，也是学术的重镇，很多学生上下班上下学都需求嘛。那副主委，你站在一个经建会副主委的角度，你促进公共投资是不是很重要？那为什么这个案子迟迟没办法定案？邱委员报告，这个案子非常重要。我给各位个诸委员报告，所有的公共建设啊，扩大公共建设，扩大它的规模效益，都是中央跟地方要合作的一件事情。那最近高雄市的很多的重大建设，在过去大概10年、20年内啊，一直因为财务或者因为效益的部分有搁置的，最近我们都把它通过协调。譬如说高雄的环状捷运，最近我们通过了。另外冈山车站原来不能设的，经过我们协调
设的车站已经开工了，包括地下化的，过去在高雄铁路地下化，连凤山跟左营的我们都通过。我简单的问了，那我跟您报告，就这个案子啊，为什么最近会有这么多的一个推动，就是因为我们做的一个跨域加值的计划就成功。那以那个高雄捷运延伸路竹也是过去有这些问题，现在正在做，不过交通部的部门会来协调，会不会改，我们 会不会核定，我们会来，因为他还没报，会不会核定嘛，会啊，报过来我们就会来审查嘛，他就可能十月就要报报院了哈，报来报院之后，哎，你什么时候可以核定？他报过来，我们会尽快的来审议。那站在金监会的立场，你支不支持这个案子？假如他有一定的效益，我们一定要支持。啊，你认为你已经引爆我那么久，你觉得他没有效益吗？都要看他计划内容。那计划你很熟嘛，已经经过十六次送计划上来，我该修的都是修了，该改都改了。这样，我去了解一下，看看他现在改成什么样子。然后只要对地方有帮助，我看您这个对这个案子还是不是那么肯定呢？我们要依照程序来审查，但是对地方有效益的，我们会定会支持。你也曾经当过这个王院长的幕僚哈，你也应该了解这个冈山地区民众的需求哈，这个是对冈山地区民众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个交通工程哈，你一定要全力支持。我们会来协调处理的，好。